坦白说，倘若你今天攥着80万的现金，跑去订购一台刚下线的日系代步新车，在内行人眼里，你花掉这笔巨款，仅仅只是买到了一份最基础的出行理赔保障而已。但是，如果你懂得转变思维，用区40万的预算，去拿下一部历经市场检验的德系豪华旗舰座驾，这笔交易才称得上是为你和全家人买下了一条坚不可摧的安全底线。更令人兴奋的是，这套操作等于让你的银行账户里实打实地锁住了40万的现金流储备。坊间一直流传着一种极其刻板的论调，那就是二手的欧洲车绝对是深不见底的维修无底洞。这句充满恐吓意味的话语，是不是早就已经被车商和网络键盘侠深深刻进了你的潜意识里？其实那根本不是车辆本身的原罪，纯粹是因为你至今还没有摸透这门建立在信息差之上的庞大生意罢了。说句掏心窝子的话，千万别再被那些这辈子连豪华车方向盘都没摸过的外行人给洗脑、给恐吓了。你天真的以为斥巨资购买一台配置平庸的平价新车，换来的是绝对的安心无忧？大错特错！这种看似稳妥的选择，本质上意味着你正在进行全方位的惨痛妥协。你无形中妥协了最亲近家人的生命安全防线，妥协了在暴雨高速公路上本该拥有的极致底盘掌控力。更悲哀的是，你妥协了你奋斗至今本该理所应当享受到的社会阶层与身份认同。在这个残酷的商业世界里，最昂贵的从来都不是那一叠厚厚的修车账单，真正的悲剧在于，你明明已经具备了享受100万级尊贵体验的经济实力，却依然委曲求全，让挚爱的家人陪着你，憋屈地瑟缩在那层薄如蝉翼的日系铁皮车厢里，担惊受怕。今天我将彻底撕开这个行业的遮羞布，为你曝光3台当年新车落地价高达250万级别，如今却只需40万就能轻松入手的德系机械神作。我不仅要讲车，我还要亲手撕碎那些原厂开出的杀人不见血的天价维修估价单，把那些 4S 店和黑心外厂不可告人的底裤毫无保留地扒下来展示在你的面前。当你一字不落地看完接下来的内容，你会如同大梦初醒般意识到一个极其残酷的真相：在玩车这条路上，真正能把你拖垮的从来都不是修车本身，而是你对汽车底层逻辑的极度匮乏与无知。如果你渴望弄清楚究竟是哪3台神级座驾能完成这项壮举，如果你想掌握这套堪比巴菲特般精准的汽车价值投资模型，请立刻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并务必开启那颗能为你省下巨款的小铃铛。现在就请系好安全带，我将亲自带你潜入深水区般的二手车市场，把那无端蒸发掉的210万差价一分不少的给你捞回来。我们要盘点的第一台狠角色，是无数常年需要跨县市奔波的高阶业务精英，以及注重门面的中小企业老板们心中那台根本无法被替代的高速巡航王牌，它就是德系造车工艺的经典图腾，底盘代号为 F10 的宝马 520D。 在车迷的圈子里，只要探讨起 BMW 的5系列，实际上就是在为中大型豪华运动房车界定一个无法被超越的绝对标杆。回想当年这台车在展厅里办到好落地，少说也要耗费230万的真金白银。然而时至今日，你只需要付出35万到45万的超低门槛，就能将其舒舒服服地开回自家车库。作为资深内行人，我在这里给出强烈的购买建议，请将你的搜寻目标精准锁定在2014年到2016年之间生产的 LCI 小改款车型上。因为这次关键的小改款，宝马原厂几乎修正了前期版本所有的恼人小毛病。它的头尾灯组经过重新雕琢，造型散发出更具侵略性的锐利光芒，同时车内那套核心的现代 eDrive 车载娱乐系统也得到了全面的逻辑升级，操作顺滑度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可以说，这个年份的 F10 整台车的机械成熟度与软体匹配度都已经攀升到了巅峰状态。你一定要深刻理解，为什么这些身经百战的老司机会毫不犹豫地将它作为长途通勤的唯一首选。你可以试着在脑海中勾勒这样一个极端的驾驶场景：今天窗外正下着视线极差的倾盆大雨，高速公路上伴随着足以掀翻树木的强劲侧风。在同样的恶劣气象下，如果你驾驶的是一台轻飘飘的日系平价代步车，当时速指针仅仅攀升到110公里时，
你就会惊恐地感觉到方向盘仿佛有了自我意识，正在粗暴地拉扯你的双手。如果此时恰好有一辆重型大卡车从你身旁呼啸着，刷卡经过，那股庞大的气流绝对会让你的车身产生剧烈的晃动。此时握着方向盘的手心必定会不受控制地狂冒冷汗。但是如果你此刻是稳稳地陷在 BMW F10 那张包裹性极佳的驾驶座里，面临着同样的车速与同样狂暴的风雨交加，你的感受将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你只会产生一种错觉，仿佛这台车的4个轮子被安装了强力磁铁，死死地咬合着湿滑的柏油路面，手中的方向盘宛如定海神针般稳如泰山，毫无虚伪。而车内的静谧工程更是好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外界的喧嚣被隔绝在外，耳边只剩下极其微弱的高级风切声。请记住，这种刻进骨子里的天生底盘刚性与滤震质感，是那些日系车无论事后怎么砸钱改装昂贵避震器，都永远无法企及的物理鸿沟。说到底，这才是200万级别德系旗舰真正无可替代的核心价值。更让人觉得它简直不讲武德的是这台 520D 那令人惊掉下巴的燃油经济性。你看着这台车长逼近5米，整备质量重达接近 1.7 吨的庞然大物，当它搭载着宝马引以为傲的柴油涡轮增压引擎上高速公路后，每1公升柴油跑出18到20公里的惊人数据，对它来说根本就是如同喝水一般的家常便饭。这种极度反差的表现，反而让它比市面上那些天天把省油挂在嘴边的日系排量小车还要更加节省能源。你只需要将油箱加满，从台北一路狂奔到高雄，再折返回来，看一眼仪表盘，你会发现油表甚至还有剩余。对于那些每天需要大量长途通勤、靠跑业务为生的人来说，这台车简直就是一个在暗中源源不断为你省下真金白银的赚钱机器。然而，谈到入手二手的 F10， 我必须严肃地打破一个价值10万台币的里程迷思。这番话你一定要死死地记在脑子里。绝大多数的新手买家在挑选中古车时都患有极其严重的处女情节，他们固执地认为仪表盘上的里程数绝对是越低越完美，一旦看到一台仅仅跑了8万公里的车，就兴奋地将其视为百年难遇的极品，而一旦看到里程数突破15万公里的，就立刻嫌弃地将其当成一堆破铜烂铁。在水深火热的德系二手车交易法则中，这根本就是一个足以让你倾家荡产的大错特错的致命观念。你可能觉得难以置信，为什么我作为行业内行人，反而会声嘶力竭地极力推荐你去购买那些里程数落在12万到18万公里之间的 F10 呢？请你运用常理仔细推敲一下，欧洲车厂为了符合严苛的环保法规，在车辆制造过程中大量应用了可降解的环保材质。这其中包括了底盘关键部位的橡胶铁套、避震器内部极易隐藏漏油现象的密封垫片，以及至关重要的引擎冷却水管等大量消耗性零件。而这些零件的物理寿命极限极其精准的恰好落在8万到10万公里这道难以逾越的坎上。如果你买下一台成色极新、刚好8万公里的这款二手车，你就要自费更换文中提到的那些已达寿命的昂贵零件。而如果你买一台15万公里的，前任车主已经在10万公里时更换了全新原厂零件，你接手后可再安稳开8万公里，这才是捡漏。当然，这款 520D 有致命缺陷，它搭载的 N47 柴油引擎存在正时链条设计缺陷，里程升高后张力器老化会导致链条松动，产生异音，若不处理，链条高速断裂后会撞坏气门气缸，引擎直接报废。回原厂更换需要调出引擎，更换全部关联原厂件，费用约10万到15万台币，占车价1/3。找熟悉该引擎的外厂维修，不需要调出引擎，用专用工具就能操作，还会更换改良的加强版链条套件，总费用仅4万到6万台币，花4万元解决了致命问题，还能再开10万公里，十分划算。接下来的第二台二手神车适合看重外观、追求极致科技感和车内氛围的买家，它就是被称为科技感天花板的奥迪 A6， 代号 C7 的第4代 2.0T 车型。当年新车售价约250万新台币，如今二手行情跌到40万左右。我推荐务必锁定2015到2018年生产的小改款，关键要确认。引擎舱搭载的必须是大众集团明基 EA888 的第3代引擎，车辆实际行驶里程最好在10万到16万公里之间，该区间最为完美。
为什么反复强调必须是第三代？关注福斯或奥迪品牌的人都知道，早期第二代 EA888 引擎烧机油问题严重，车主后备箱常备机油，被戏称为烧混合油的二行程引擎。C7 小改款换装第三代机型后，奥迪重新设计活塞环结构，加入双喷射系统，彻底解决烧机油问题，且引擎成熟稳定。动力改装潜力大，花不到2万元改写一阶程序，马力可轻松突破250匹。我来教你分辨二代、三代引擎，打开引擎盖看2点。第一，二代机油加注口在引擎上盖板中央偏右，三代移到靠近正时，链条盖边缘。第二，二代真空泵是标准圆柱体，三代改为方形强化外壳，符合2个特征，就是三代 EA888 引擎。这台 A6C7 最大优势是外观设计超前，2015款停在2024年新款日系中型车旁，气场依旧碾压对手。车内是奥迪的优势，启动引擎后 MMI 高清屏缓缓升起，配合拉丝铝合金饰板与高档真皮，豪车质感拉满。40万价位氛围感最接近当代新车。这台车适合日常穿着得体、注重质感、需要长途通勤的用户。底盘调校偏舒适，隔音极佳，能过滤路面颠簸，行驶质感优雅。但这台当年100万级的车，如今二手仅40万，因为存在2个常见问题：一是冷却循环电子塑料水泵长期受热易漏水；二是大名鼎鼎的 DSGS Gentronic 双离合器变速箱。这款变速箱核心机电单元故障率极高，故障时会出现仪表板死亡闪烁，车辆行驶中瞬间失去动力，十分危险。不少买家听到 DSG 就避之不及，但这并非无法修复的绝症。到奥迪原厂维修，原厂会直接订购全新机电控制单元总成，报价在12万到18万台币之间，价格极高。在专修 Vegy 车系的修理厂看来，该机电单元仅由控制微电脑板和液压电磁阀组成，绝大多数故障仅为个别电磁阀老化或电脑板油路烧断，无需更换整体总成。专业修理厂师傅会拆下机电单元，单独更换损坏的电磁阀或重新焊接烧毁的电路板。修复后更换新变速箱油与滤网，总共仅需2万到5万台币，花费不到5万即可修复变速箱。性能恢复如新，省下的10几万足够支付车辆1年的油费与保险，还有结余。接下来介绍第3台重量级二手神车，承载宾士最后经典荣光的传奇车型 Mercedes-Benz W212 世代 E-Class。该车型当年新车售价接近280万新台币，如今二手车市价仅35万到50万。推荐购买2014年至2016年生产的小改款车型，改款重塑外观，前保险杠搭配单体 LED 大灯，既保留霸气，又符合现代审美。选购4门房车，推荐俄00或俄50版本，二者均搭载经典 M2744 缸涡轮增压引擎，动力充沛，还符合台湾排气量法规，可省下可观的年度税金。同时建议避开配备 Airmatic 气压避震器的顶配版本，除非你预留了足够的底盘升级预算。为什么称 W212 为最后的荣光？我们对比其下一代 W213 世代，为迎合年轻市场，符合排放标准。奔驰新一代采用全数位大屏设计，还对车身进行了大幅度轻量化量化妥协。但 W212 截然不同，它保留着90年代老奔驰坚若磐石、机械素质永不妥协的硬派造车理念。你只需开关它后视的车门，那声低沉浑厚无杂音的闷响，就会让你觉得关上的是瑞士银行金库的大门。驾驶它上路如同驾驶豪华游艇滑行，不论台湾市区路面有多少坑洞，它都能凭借优异悬挂优雅从容驶过。化解冲击的效果极佳，杯架里的热咖啡都不会洒出一滴，因为这代 E-Class 耐用度、稳定度极高，被全球挑剔的出租车司机和务实的企业老板公认为奔驰家族最后一代硬汉代表。它最无价的优势是极强的被动安全性。W212 车身骨架使用大量高刚性硼钢，不计成本，即便已是10年前的设计，遭遇严重碰撞时的保命能力也远超现在为省油偷工减料的平价新车。花40万买下这台如装甲车般坚固的车，本质上是给全家人买了一份最高防护等级的意外险。那么是什么缺陷让这台高价车价格大跌？除了 M274 引擎需按里程更换的凸轮轴调节器，真正让二手车商和车主头痛的是娇贵的 Airmatic 气压悬吊气囊系统。
橡胶老化漏气后，车辆会4轮趴窝，无法移动。去奔驰原厂维修需要更换全部4支气压避震器和压缩机，报价在15万到25万新台币，维修成本极高。内行人有2种成熟替代方案，若要保留气压悬吊的舒适感，可以找专修厂翻修，更换强化橡胶气囊，单支翻修成本仅约2万新台币。第二种是一劳永逸的推荐方案，直接拆除整套气压系统，用诊断电脑屏蔽故障码，更换为传统圈状弹簧避震器。目前市面上有很多德国 Bilstein 贝士登、KW 等欧洲大厂都为 W212 推出了专属改装套件，全车改装总费用约5万到6万台币。改装后路感更扎实，操控指向性提升，且彻底解决避震漏气抛锚问题。原厂报价15万的故障，在外厂技师处仅需5万即可解决。若你买100万旗舰豪车，花5万整备都觉得贵，此内容不适合你。本内容专为追求驾驶乐趣的人群准备，省下的10万可用于家庭出行，远好于被原厂高价收费。节目尾声整理了二手德系车购买策略。第一，不要只看仪表里程，里程可轻易篡改，仅做参考。核心要查验纸质盖章的保养维修记录，需确认是否按时更换变速、香油、正规水箱精，是否更换过刹车耗材，检查管线角落是否有渗漏油泥，养护记录完整即可进入谈价。第二，预留专门购车整备预算，如果你凑了45万，不要买刚好45万的车，要买成交价40万左右的车，留好5万整备资金，不要挪用。这笔钱可定义为你的车况整理基金，也叫安心保命基金。你需要明白，无论前车主保养的多么完美，二手车都是成千上万个零件组成的复杂机械。换主人后，驾驶习惯改变会让临界状态的小零件出问题。因此，这5万块预算意义重大。完成过户买车后，先不要急着炫耀，要立刻把车开到你信任的专业维修厂，放掉机油。变速箱油、刹车油、水箱冷冻水全部换成全新合格油品，再预防性更换引擎室硬化橡胶垫片。花完这笔整备费，你才能完全掌握车辆状况，这不是乱花钱，是建立人车信任。如果你觉得肉痛，可以算笔账，把5万分摊到5年使用周期，每年仅1万，每月不到1000，每天少喝一杯手摇饮就能覆盖，就能拥有一台安稳好用的100万级德系房车，这是很划算的投资。影片到尾声，今天我顶着压力解析3台被维修费谣言耽误的德系车：宝马 F15 20D、奥迪 A6C 72.0T、奔驰 W212 E-Class， 他们是台湾中古车市场留给懂车、会精打细算的人的好选择。建议你立刻联系懂车的技师朋友，或者花钱找专业第三方鉴定，带好整理基金，去二手车市场和保养厂寻找你的车。我相信，等你整备好车况合格的德系豪车，开着它顺畅巡航时，你一定会感激今天看完影片做出正确决定的自己。我是车市黄金眼，为你拆解车市谎言，帮你找到高 CP 值的梦中情车。如果你想到身边恰好也有，如果你正准备花80万买平价新车，请一定要把这支颠覆认知的视频分享给你。你的分享或许会改变你未来10年的糟糕驾驶人生。最后，别忘了点击订阅频道、点赞支持。我们下期揭秘影片再见。